节目了吗？最近今天不是更新了吗？大家都干嘛呢？因为其实上次直播的时候就跟大家有聊过，就是想之后聊聊10天这个节目，因为当时在录制的过程中，其实也发生了很多事情，包括其实我也有很多感慨，对，然后最近节目也在热播当中嘛，然后大家有什么想跟我说的，想跟我聊的，都可以发在评论下面。你们现在看到哪儿了？看到呃看到第几集了？复活岛复活赛，对，其实我觉得我觉得我去复活岛还是一件挺其实我觉得我去复活岛还是一个挺幸运的一件事儿，因为虽说淘汰那一刻，是有一些遗憾呀，甚至是有点小小的崩溃和失落呀，但是我到了复活岛的那一刻，呃，嗯，就喜欢上了那个地方，因为我觉得那个地方其实给人的感觉特别的轻松，呃很惬意，然后嗯，因为大家都是奔着最终能够回到主赛场复活，所以就是其实大家的目标都很统一，所以呢就相处起来其实也很跟大家的相处吧，就是也很舒适。嗯，复活岛出来了吗？好像目前这一期还没有讲有没有从复活岛出去，所以我也不能先剧透。嗓子好点了吗？好一点了。淘汰的时候哭了吗？怎么可能哭呢？我是不会哭的人。妖旗好玩吗？我跟你说，妖旗太好玩了。就是我觉得这个节目呢，就是解锁了我一项技能。因为之前我没有，甚至我都没有怎么就是看过妖旗类的比赛。然后这一次呢，也是第一次接触妖旗，呃，我觉得也算解锁了一项我的技能吧。其实一开始，因为我到了那个复活岛上，他们就说有一个妖旗比赛，然后通过这个可以赚取积分。然后当时呢，他们也让我猜那个复活岛谁的积分最高，然后当时我猜了很多人，都没猜中，原来是荣耀，他是妖旗小王子。然后呢，也是他传授了我一些技能跟要领，再加上可能我本身就是对于这种偏敏捷类，速度啊、力量这种综合性的运动吧，就是可能比较呃嗯可能经常锻炼或者有一些小的天赋吧，所以就是接触起来还比较快。镜头下移一点，好好，给你下移一点啊。好，给了吧？对，我觉得大家平时也可以有空可以玩玩妖旗，就是它还挺锻炼的。然后你们看上去可能就是可能1-2分钟啊，或者3-4分钟，但其实我们实际战斗的时候，其实比那个时间要久的。而且就是它其实每一次你跟对手啊有一些这种对峙啊，或者是位移啊，或者是呃一些爆发力的一些动作吧，反正都挺锻炼体能的。所以就是大家平时也可以感受一下妖气啊。有了，哎，我看一下，哦，还没有。今天应该会有几个呃，在10天认识的好兄弟，可以在直播跟大家一起聊天，但我看到他们还没有
看看啊，他们好像还没有上线。你们吃饭了吗？吃了。大家都说瘦了，其实没瘦啊，就是这个镜头其实已经把那个美颜关了，但是它可能自带一个滤镜，所以就会显得人比较瘦啊。但实际上，其实我是比这个要胖。好，现在我看到林志哥，志哥邀请我连麦，现在我来连一下他。哎，该用户连麦状态已经更新哦，那我等他再邀请一次吧。大家问，刚刚我看有说关系好的，其实跟大家相处的都挺融洽的。关系好的呢就是姚琛，荣耀，呃更新哥，志哥，沈月，其实跟大家相处都挺好的。嗯，哦对，庞博哥，看一下啊，来了，志哥来了。哎，hello， Hello 志哥 Hello Hello，，hello 早上 hello，好啊，好早啊早啊早啊，早上好，早。早上好，就咱俩啊，今天好像还有那个心动，心动男孩儿，对，还有心动男孩，他还没来。嗯，一会儿问问他，咋这么慢？你在干嘛呢？我刚训完练，哦，这两天训练来着。刚刚我看大家问咱们有没有结束之后有没有在一块儿聚啊什么的。其实当时你不还邀请我们吗？说那个录制完节目，然后去你那个训练基地对呀参观。对呀，对，然后当时就特别想去，但一直都没有机会。就等你回来了，这边大家都准备好了。啊、必须去，必须去！不是说还有一个纪念品吗？是吧？对呀对呀，都留着呢。啊，OK，为了这个纪念品我也得去。我说我觉得行，就差心动男孩儿了，怎么还不来？他可能打冰球去了吧？啊，不是，打冰壶去了吧？一会儿问问他。是吧？一会儿问问他。我今天还看节目来着呢。哦，我也看了。对，这个就是从第一集开始最期待的一集，对吧？就是那个就是对四对对，集嘛，厮杀，最终大厮杀。大厮杀，啊、就等这个了。我刚搁底下听你半天，没上来。听我半天。对啊，我就没按那个连，我就在底下听来着。哦，对，我就潜伏一会儿，我等会儿心动男孩他也不来。他应该快了。我记得咱们他现在播的那一期，咱们当时其实比赛的时候已经接近凌晨了，是对吧？对，然后大家都是最后一股洪荒之力，都跟拼了命一样。撕完出来天都亮了。对，真的。嗯，对，就终于完事儿了，然后还贼冷。就大家看到可能其实我们，因为他可能剪的比较一些精华的部分，但其实我们每一个对手可能都将近撕了，就是会比那个时间要久一些啊，这过程还挺长的。得最快的，哎呀，最快的倒是很快了。啊，对，也有。今天最快的就是那个吴润华撕那个女孩嘛，对，哦，上手就没了。对，奥特曼，奥特对，曼，奥特曼小奥，雷欧奥特曼。其实他们知道吗？就我们这里面有一个小奥，一个大奥，小奥跟大奥。对，然后还有一个到现在就是还没暴露呢，就是竹子。哦，奥特之母。对，奥姆还没出现呢，大家还不知道这个词儿呢，嗯，笑死我了。对的，因为他们都是那种私下健身很厉害的人嘛，然后就是我们给他们起了一个昵称。对，而且这到两个奥特曼到那儿也没有别的名儿了，只能是奥特之母了，笑死我了。嗯，一会儿大奥就等大大奥奥来了，对，那个不是那哎，
哎，吴润华是小奥吧？对，吴润华小，不是小奥，他是雷欧奥特曼。吴润华是雷欧，然后那我们那个个张近东是迪迦，他是对，迪迦吧？新都是迪迦，对对对，嗯，笑死了。然后还有谁？咱们那儿还有一个雄狮，雄狮不就那个秀儿吧？他们自己知道吗？秀儿自己说的，就啊是咱们跟他玩游戏，然后啊对，只要是谁这个欺负他了，他就说你即将惹怒一头非洲的雄狮，啊！他是表情包担当。笑死了。看他们有没有什么就想问的吧，然后咱们说一说，是吧？对对对对对，看大家有问什么聊对，的。问点我们能说的。其实咱都能说，因为你不觉得这个节目就是它，反正我看剪出来其实还挺真实的，就是咱们怎么生活的，然后怎么经历的就剪成了什么样。对对，我觉得没有什么就别的，就是你说什么就剪出来什么了。对，嗯，就有好多他不知道的，像咱们就是去撕的时候，就最好玩的是在车里玩游戏的那个，他就没剪出来。哦，那个什么几匹马。对对对，啊，就大家在车上玩什么几匹马，然后什么的，对，就最好玩的那个没剪出来，哎，那咱们要不在弹幕上试一下？几匹马。这样，那个哥，我先让你猜啊，行你看我手啊，啊，你猜这是几匹马？ 7匹马。对，答对了。那个对，然后下一个就让那个就是这个观众们猜呗，就是几匹马，OK OK，是吧？你再出个题吧，然后你出吧，让他们我再出一个，对。几匹马？你先别说哥。我不说，就是大家说的话，就你只回答数字就行，你不要说对因为什么。对，8匹不对，5匹不对。对，8匹5匹不对，6匹不对，就是大家还是有知道的，然后有不知道的。有，对，是聪明的。然后那天还有什么？那天还有什么抓蝴蝶，啊，对吧？抓蝴蝶那天主要是逗那个竹子了，全车就都就他不知道，大家都知道，对，笑死了。大家都猜对了，是的，3匹。对，3匹马，笑死了。我看那两天咱们还干什么了？就比较好玩的。其实最后一两天的话就没有什么，就大家都来了之后的话，就一直在准备比赛了。嗯，最后你说就是辅导，是吗？辅导就是第6天嘛。对，咱就吃完火锅，然后回去睡觉。第二天好像自然醒之后就要去比赛了。嗯，其实我们到了复活岛，我们的那个就是行程啊，就相对来讲比较简单啊，就是有挑战赛就参加挑战赛，然后没有的话就等着每天那个积分赛，要么就对，拔国旗，很简单。我现在一整还能想到，就是咱们去跟最强大脑 PK，让人给打回来了，啊，是难受死了都要。我老难过了，我贼难过，当时真的很难过，那个比我淘汰了都难过，比我去复活岛都难过。哎呦，当时在车里还只能强颜欢笑，那大摄像机怼脸上，你也不能说生气呀、反正对呀、就做题吧。但哥，我觉得你其实算的其实你挺厉害的。你第一道题不也是你后面先算出来的吗？第一道题，哎呀，不就是没坚持住嘛，然后对，咱那个思路一开始，思路不行，然后后来咱俩就都整出来了。但是最后一道题真的什么最大公约数，那完了，那只能说到我学习的上限了，啊，对吧？其实还好，他其实那几道题他怎么说呢？就是他在算术角度上来讲都不复杂，他只是说这个他每一道题的他那个思维方式不一样。对，他就是绕一下脑筋嘛。嗯，
反正给我绕懵了。我们最后一天是什么？脑筋急转弯，我们选的是脑筋急转弯。啊。对，哎，我们选的好像是逻辑题，好像是。逻辑题。今天我看你那个逻辑题了，那逻辑题不适合我，考公不适合我。哦，但还好，它那个逻辑题里面加了一些数学，所以就我们算的还挺快的。对，我跟你讲，那天就大家不知道，就那天那题一出来，我不在那抄题嘛。其实这个剪辑剪的就是，还给我们剪聪明了，真的，反正给我剪聪明了。那题一出来，我在那拿纸在那抄题，我题都没抄下来，我写了3、4个字儿，然后那个博哥说过下一个，然后这就下一个了。等他下一个2、3个以后，然后等再回来的时候，他已经把答案给整出来了，就是他当时就知道了，就巨快，就是无敌快。当时我寻思往那一待，我说拉倒吧，就你们表演吧，我就往那一坐。你说什么时候啊？你说在那个桥上吗？不是，就是那个什么，那个第6天，就是咱实习之前不做题嘛？对，就在那屋里。但其实那个时候你感觉不一样，因为他们没有那个比赛那个压力，然后他可以就是很冷静的去看。反正厉害。我们选的逗的，我们选的是那啥，选的是但换他们来肯定几率能大一些，那是肯定的。对。反正那天撕的挺带劲的。后来我看看，他没播的，可能估计明天吧，或者下周播吧，还剩些。对，但咱现在也不能剧透，反正就是大家厮杀的都很认真了，大家都认真了。对，上头了，都上头了，把那个嘴角的微笑收起来了，大家伙儿。对，贼上头。但我觉得这就是游戏该有的样子嘛，因为本来咱们就是要重新回到主赛场嘛，这个游戏本来就是残酷的。反正还是该认真时候认真呗。对游戏尊重嘛。但我觉得就是特别，我觉得就是那个第6期特别有缘分的一个事儿，就是因为当时我记得我是跟那个诺言石头剪刀布，然后当时我是输了，然后我回到了那个复活岛，然后结果这次回到主赛场的这个邀请赛，然后我就是其实我们当时是分配给跟他们队去比嘛，然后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他站起来，但我当时我就想去跟那个队 battle，但我没想到就是诺言站了起来，所以这还挺有缘分的。我当时想的是啥呢？就是你和诺言撕嘛，就是我感觉基本上你就稳赢了。对，其实也不见得，这也不见得，因为他有的时候也不。但是当时你知道吗？我看谁的麦有回音呢？可能是我的吧，我看看，我把声音下来。有回音，我弄一下。然后当时诺言他起来给我吓一跳，你知道吗？因为诺言比较逗，因为那天我们在屋里玩了一天，诺言说话声比较慢。对，然后他那天跟你撕起来，我看这小子跑起来了，搁场上。对，他挺猛的，对，挺猛，巨猛，简直了，吓我一跳。而且你记得吗？我记得就是，其实我们在站起来之前，每个队都有点演戏，就是对，其实他们一开始是那个谁，爱德华先站起来的。其实他剪掉了一小部分，就是爱德华，我记得他先站起来跃跃欲试，是吧？又按摩又干嘛的？然后当时我就以为就是一定是他了，所以我就做好跟他 battle 的准备了，然后我站起来之后，然后他后起来的嘛，结果是诺言，对，对，大家还不知道一个事儿，其实就是他们可能有知道的，就是咱们在选人的时候，他给个30秒吧，或者1分钟，就是让各队去选，说你们想让谁来。然后他会，这个导演会说3、2、1，然后两边一块站起来，对，就不能反悔了，不能说你看着谁，然后再选谁，其实是一块站起来的。对，所以其实我们最终那个选人什么的，其实都是，都很尊重对手，就是我们同一时间站起来的，其实不存在就是，我想跟谁打就能跟谁打，对。
除非是这个除非是那个提前就说好了，就是我就想对打，对，啊，然后到那块儿的时候就君子协议一下，对，君子游戏，对，我看还有谁吓我一跳，姚晨。啊姚晨撕的时候，我感觉他像蜘蛛侠，你知道吗？哦，他也上头了，对他那个手长腿长的，然后还挺快。对，我感觉太难撕了。他很猛，卖吧。然后还有奥伟哥，谁？邢奥伟。哦，奥伟哥满场飞。是跟吊威亚似的。对，他在我的面前满场飞，我也对，我的天呐。他后来好像脚受了伤，我记得是吧？他当时就受伤了，是吧？当时崴了一下，好像还。对，然后我跟他撕的时候，就是也正常撕，好好撕的，撕完我就赶紧去拿冰块嘛。给大哥把冰块。他真的好厉害，他那几下子一看就是。他上来来个前滚翻，你知道吗？对，然后还飞起来了。对，我心里在想了，当时我说你还给我来个前滚翻，然后结果他飞起来了，他把我旗拽掉了，我都没反应过来。我说好吧，我说很快，他也很快。其实有机会我还想跟你撕一撕呢。咱俩再撕一下是吧？对啊，撕一撕，感受一下，感受一下世界冠军的力量。别整，咱俩不撕过了吗？那咱当时那个其实黑灯瞎火的，其实我觉得也没有说认真到那个就是决赛的那个程度，其实。回头那什么，回头回北京，你上冰上来，咱俩再撕。行，对吧？上冰撕，我把那个冰壶那鞋给你穿上。笑死！我直接摔地上了，我直接。我看看还有什么奥特曼不奥特曼，把吴润华也叫来，我看怎么回事在冰上。看看冰上谁是老大。对啊，我那天吴润华过来找我，差一点我就带他去玩去了。是我这边回音是吧？他们说我这边1点。当时我们那个杀青的时候，志哥就说了，说我们想去他们那个训练基地去玩一玩，对，随时去。对。但我之后就一直都没回北京，我要回北京，我第一时间跟你说。可以，还有对，上周还有荣耀，我们在一块儿来着。他也一直想去。我带麦，连麦是吗？他来了，我看看。可我一直没看见啊。我正好看一眼微信。没人邀请我呀，不是没有人申请进来呀。我没看见，你可以。没有，我这儿也没看见。还有回音吗？你们看？看看啊。没有。他的微博名字叫什么？张心动的心，对不对？是不是？那我邀请一下他。对，我要改个名吧，这谁能认识啊？让叫奥特曼。为啥不叫张心动的动呢？叫张心动的心。行，我邀请他了，你让他看一下。张心动。已被邀请，我已经邀请他了，让他看一下。其实我们有一次闯那个黑色大楼，当时，当时哥你应该已经在复活岛了。对，我是第二天晚上到的。那个黑色大楼玩完之后，第二天的那个大逃杀输了，然后我才去的复活岛。其实头一天我们那个黑色大楼那个是真的很难，那个真的很难。我们玩简易版的那个尼姆魔翼，哎呦，又说到这儿了。咱们是一样的。对，一样的啊。我就从尼姆魔翼开始，我就变成搞笑的了，我就变成我们仨，我沈月和那谁嘛，和那个秀嘛，我们仨整不明白。对，
整不明白就瞎拿，反正。没有，其实你数学很好，你数学很好。你们那个，我后来看了那个你们那期的那个剪辑，就是你，因为我当时也特别好奇，你俩怎么就是能凭运气，就是最终猜准自己的数了？因为其实你要不可能，你就多少也要有很多算术才行。所以当时我就看了一下啊，就是还是得需要数学计算的还能就是能算点儿，算点儿不多，能。啊。一会儿，哎，那谁他还不上来呢？他还没上来呢。没看见。没看见。我小时候学过那什么心脑算，哦，对，什么速度速记啥的，我学过那个，所以就还能算出来一点儿。嗯，等等等，那谁也厉害，沈月也厉害，他也能算出来。对，而且我感觉他特别幸运，就跟他组队会特别幸运。所以嘛，咱仨那天去打那个谁，打那个最强大脑，我那天咱俩在车里说完之后，我感觉基本没什么问题。如果玩综合对，是，实力的话，如果是综合实力的话，咱稳赢，真的。对啊，如果真的比综合实力的话，我都说了嘛，我说脑力给小猴，然后那个体力这块我跟小猴一起来，然后咱还带个幸运物，多好，这样说合适吗？合适合适，没幸运事。女孩幸运女孩也行，啊，都行，对，幸运星，绝了，无敌了都，真的，咱们这个组合其实很平均，综合实力很强。对呗？嗯，新东又来了，主播邀请来了，哎，来了，栋哥，哎呦，我看看啊，邀请上麦，上班了，心动男孩，来了吗？我看看，哎呀呀呀，我看是不是在健身房？Hello，不是我，奥特曼，我一直都在，我一直都在。然后刚才一直是好像是一连，它就会显示什么在第几位、哦，第几位。没事，从迪迦来了，我就在。迪迦来了，迪迦来了，给大家迪迦自我介绍一下吧，对你自我先自我介绍介绍一下，我们那个十天里面的迪迦奥特曼。Hello，大家好，我是张心动，我们是小心动男孩，猴的队友，直播的是队友。对，然后志哥也是我们曾经的队友。对呀，我想怎么说的？我想想啊，有一集咱俩撕，我和猴撕，然后撕的时候，然后后边那个就播出被踩嘛。猴说我要为这个我的队友那个就是全力以赴那种，然后那句话，然后底下那个弹幕就飘上来了。那凌志呢？前一天的队友，笑死我了。对，说两句吧。他们说你看起来没睡醒，栋哥。没有，我刚转机，现在在那个吉隆坡这里。对，哦，其实当时我在选队友的时候，他们就问我要选，就是我们那个就参加最终17赛选队友嘛。然后当时我就跟荣耀分析，因为我跟荣耀都是我俩综合比较强嘛，但是没有一个绝对体能，所以当时就选了那个奥特曼来，因为他是绝对体能，大奥。迪迦来了，基本就没有那什么了，没有可选。没有，当时是那个梅林杰一直跟我说什么，让我跟吴润华还有那个娄家豪一队。我说不行，我说我不能跟你们一队，我说就算你们要我过去，我们也不能跟你，就没法玩了呀。就我还是比较想跟吴润华来一场 PK 的嘛。当时就想对呗，那你们整过去，再把竹子整过去，你们怪兽野兽联盟。没有，当时我的想法就是这样的。当时他问我的时候，我说我不行，我说我来这儿的目的，因为之前就一直就想跟那个吴润华 PK 一下嘛，对吧？当时的想法就是这个。对，野兽联盟。那我跟你说，你要是再去那儿，再把竹子整过去，那没法玩了。那我们不是那阿梅先跟我聊的，我说不行，然后一直拉我们结盟了，我都说我不知道，对吧？是吧？
对，我说你看你们要是你们4个还有娄家豪，你们你们5个整一块儿去，那绝对了，大龙小龙加俩蓝 buff 红 buff，这干啥呢？搁这儿跟你打不了了。是太强，但其实最终我觉得其实考验的还是咱们一开始积分的那个命，因为就是你看，即便是大奥特曼，他连续 battle 2轮他也累，其实你最终看的还是体能。对所以其实他们队虽说那个小奥特曼他也厉害，但是的确就是他跟每个人 battle， 然后他浪费太多体能了，所以就是他最终就是的确他会因为妖旗数量不够他打不了，但并不是说他比别人他会比别人弱什么的，因为你的确你那个你撕妖旗撕久了，就是体能一下降，其实你的那个优势就会减少。对。然后咱在下边还可以一直观察他。对，我就在下面一直在观察他，看他怎么然后一直在脑补，我看他什么动作到底，研究他怎么事儿到底。对，笑死！但你俩好像最终没撕上，是不是？我记得没有我跟心动是吗？对，不是，当时本来是又完了，剧透了，完了就剧透了，没事，没说的不是我和张心动吗？我俩没撕上。行，哥，你来每个剧组，你面试个演员吧，哥，我给你介绍个角色。不是，还没播到那儿呢，是吧？不是吧？应该是重要了，哥，没剪出来，那就是我把那个他们都骗了，那个他们没剪出来。就是因为庞博哥已经上去撕了嘛，所以那个前面那块没剪出来，所以大家都不知道那是什么故事。因为最后还有几趴。对，太逗了。确实，这个撕妖旗撕挺累的。对，那确实很累。其实他们说剧透一下，说啥事儿不知道。啥事儿不知道，就是有关大奥跟小奥能不能会面的一件事儿。我看到他说我体能不行了，我好像刷到了，跟我说体能不行。谁说谁体能不行？谁说体能不行？大奥说我体能，张一诺体能不行。你是大奥，你是大奥，知道就是那个谁嘛？阿华说，我看到谁转发给我，然后我在上面跟娄家豪撕呢，然后他张一诺体能不行，我当时听到其实我还挺想跟吴润华撕的，其实因为我当时不是在那个草坪上跟他撕了一下嘛，这的确他力量占优，但是呢，就是他扑过来其实也需要时间，然后呢，其实我有个优势，因为我其实胳膊长，我其实胳膊长是我的优势，所以上次也是，就他扑到我之后，然后我就把他，就是我第一时间把他的妖旗给拔起来了，所以我还挺想跟他 battle 一下的。其实他就是那一下比较吓人嘛，就扑过来那一下，看着会，你只要你有一个反应的时间的话，应该都能够的，同时把妖旗拔下来。你就闪，反正就闪，对，但现在可以跟大家科普一下那个规则，就是其实我们最后为了这个，因为其实妖旗它也分力量级嘛，就我们为了平均这个力量级，就是最终就是我们不用没有用体重去比赛，就是我们尽量不用去用力量去控制对方，就可以去轻点，然后去碰对方的妖旗，但是没有说不能用这个胳膊去控制对方的身体，因为这样的话就是力量悬殊就太大了。对，不能抓人，我当时觉得不能触碰抓人，对，是这样的嘛？是那个一开始没有就是一开始没有裁判，对吧？对。然后那个妖旗有那个有往前的，有往后的，然后又有那个拽人的，然后后来陈金可就是我自发我当裁判，对，陈金可自己去当裁判了，然后他就说大家公平一些，对然后大家一块制定那个规则嘛，然后他就一直在那当裁判。是因为德子老是把那个妖旗放到屁股后面，姚晨一直都抓不着。是控制不住。这也有个规则，就是那个你不能用手一直拽着那个妖旗，不是，他是已经把那个妖旗就放到屁股根上了，那怎么拽啊？我当时气得要死，我说这没裁判不行。
是后来就进可当了裁判，然后对就公平一些。你别老提人名儿，新豆儿，啊，你别老提人名儿，你说说怎么了？那啥去啊？你就尽量别提人名儿呗，哦哦提名不对，提名不好，你就说那个人儿，对，哥没睡别醒啊，哥刚睡醒。别哦，不是，刚蒙了。我最近一直在我最近就是一直没网，我没有怎么看那个。对，你就说那啥，你说没事叠字儿的那个，啊没事，当哥没睡醒没关系。 ，OK，笑死了。不能提人名吗？啊，我好，说咱几没事，可以可以。咱几个行，关系好的咱几个没事儿，随便爱咋地。不，我跟他们关系都挺好的，怎么回事？哦，没事，反正最终游戏是公平的就行了嘛。对对对，游戏是公平的，游戏是公平的。啊，对，哎，对，主要精彩的还不让说，后边的还没播，对对呀但我其实前面也挺精彩的，我觉得前面也挺精彩。对已经很，已经很精彩了。还有那个吓咱们一跳的那个，就是竹子那块儿，哎，但姚琛跟德德那个已经播完了，是不是？播完了，播完了了呀，啊，可以说。那可以说，那可以说呀，对呀因为但是我是从队友的角度上来讲，我是觉得他拔的挺帅的对，啊。他跟个蜘蛛侠似的满场飞，他搁那对，然后他不一开始还做几个那个特别抓马 popping 的动作，街舞的动作。对，然后咱们对咱们然后我们就贼尴尬，我们队友贼尴尬，一直说不好意思啊，对，不好意思，说没教育好尴尬放出来了，对，没管好，但拔的很帅，对啊，这就是男人与男人之间较量。对，荣耀也很厉害，荣耀行，荣耀他跟我说之前是你们的那个妖旗冠军，他自己跟我说的，谁？荣耀说的，对，他说之前他是你们那个妖旗冠军，是，对，是他拔的还行是吧？可以，对，因为你像那个秀儿，我们去就还是不敢太上身体。要是我跟那个新豆儿、跟小奥他们，我们就可以上身体了嘛，就又拽，然后又撞的，就都没事儿。对剩下他当时其实他脚踝也受伤了，剩下其实就还是不太敢。其实小猴刚刚说很对，其实这个腰旗其实还是要有一个体重对比的。对，对你没有体重对比的话，玩起来就有点体重轻的那一方会有点吃亏。说实话，对，如果带那种拽的话，其实说你像我这种体积大的跟那种体积小的打，那完全就跟打比赛一样，它有一个体量级嘛，完全不一样。对，所以说最后没有让那个不能用手去推啊抓啊这种，我觉得做的很好，这是公平，对不对？是，对，咱玩的其实都挺好了。你要在那个在沙滩上，对吧？你要不择手段，你跑过来，我抓沙我就往你脸上一扔，那太坏了。那不行，那得多少得讲点武德呀，多少得讲点武德呀。那你在沙滩上，我直接把你扛扔海也算了。对，那不行，有那个边界的。其实其实你们在沙子上拔也挺有野性的，其实。但那一趴我没参与，当时我跟沈月在下面那个乘凉呢，我俩。对，在沙子上面拔应该是不好发力。我俩跟旁边那天不没让吗？然后你俩那个乘凉了，我在家睡觉，我在外屋睡觉呢，睡一下午补觉去了。太逗了。那我看他们拔的还挺精彩的。我那天刚淘汰回来就第一次拔，就是复活决赛。行，你整楼，对，满场抓着人家跑。不是楼太灵活了，我不能够去，我是那种比较喜欢进攻型的，我不喜欢等，突击就完事儿了。对，他比较灵活嘛，你看他那个跑酷的，他那个动作，但凡我犹豫一下，或者说我不能够去进攻，我是一直后退的话，那我的你说嘉豪是吧？对，罗嘉豪。对，你看他们那组，就你们那组，除了你都是灵活型的。我属于坦克，直接往前推。其实他也很灵活，但的确我们其他几个都
因为我们的优势肯定不是力量嘛，但是就是对，速度跟爆发力结合起来，其实也还行。对，对，你们都是那种灵活型的，前面一个那个心动大扛在前面扛着，这要是撕那个团体，你们简直无敌了。啊，一个坦克，然后后面4个刺对客。对，心动搁前面抓，你们就搁后边咵就是拽旗，你当全肉坦，是刺客。然后我们4个后面输出。对，那也行。啊，笑死我了。神乐那就好了，还有一个法伤，还有法师，对，给你来个晕眩。对，还有法师。哎呦我天，笑死了。看看吧，看看大家还有什么想听的，节目组没剪出来的。节目组没剪出来。哎，大家有没有特别，就是说，因为现在我们也不能说我们具体有没有回到主赛场嘛，就是说如果回到了主赛场，比如说有个人战，你最想跟谁 battle？你们有特别想的吗？就是在哪一环节跟谁 battle？哪一环节？哎，要是有机会啊，我想就是现在已经没有这机会，我就是单纯吐槽一下，我想跟石老板4场妖旗。哦，啊？对啊，为什么？因为那天智利的时候给我虐啥样了都，我差点挂锁上了，对吧？但开玩笑，属于开玩笑。但其实我也想，是不是啊？是不是啊？我也想，但其实我倒不是想撕妖旗，就是因为那一战的确输得很惨，然后，我是想回去，如果还有那种，比如说类似心理战或者脑力战啊，我其实还挺想跟他 battle 一下的。就是，但是当然了，就是除了那种纯数学啊，因为如果是涉及到纯数学的话，那肯定他有优势，这个我也认。对，但是如果就是那种，比如说综合性的呀，或者是那种脑力题或者心理题，其实我还挺愿意跟他 battle 一下的。那天真的，那天我徒手试锁，我手指头都起泡了，这家滑的搁那儿，还没试出来。那天失误了，让沈月去好了，他没准一下就猜中了。哪个呀？就是咱们在那个就跟石明新他们 PK 啊，就那个锁，他在啊，沈月。我不徒手试锁去了吗？我就让沈月徒手试锁好了，他没准一下猜中了呢。心豆搁那儿行，心豆徒手掰锁了。我没有啊，不是我。他这撞开了，你如果直接给撞开了。你咋了？你刚睡醒啊？我没有啊，我只是不知道你们在聊什么，因为我是最后一天到复活岛的。你早就该来了，真的。哎，你们知道吗？那个后来就是我们节目结束录制之后，石老板还给我发了微信，他说那个你对那个就是类似这种逻辑类的题目，包括这种数独啊，或者是这种数字规律这种题，感不感兴趣？然后他说，如果我感兴趣的话，他可以把这类似的题整合一下发给我，然后呢让我做一做。他说我只需要做几天就可以达到一个比较厉害的一个水平啊。然后我说行啊，然后他就把那个题目发给我了。前2天我还做来着呢，是吧？啊，对，还这个做题这个环节，小猴太牛了，只能这么说。其实那个题真的还好，你那个反应太夸张了，我当时不知道，然后我看那个剪辑我才看到，就是我其实就做对了，因为它就是15、16、17、18，那个地方不是已经有个7了吗？那肯定那个地方就是10嘛，其实它没那么复杂。但我看当时那个表情就那样。我当时那个是那个荣耀坐旁边，不是有一题是那个什么，说什么沙僧、八戒唐僧、孙悟空谁说谎吗？对，我当时一直在小声嘀咕，我说好像不是说说谎的人是谁？对，说谎人是说谎的人是谁？对，我就说，我当时内心想，我跟荣耀说，我说我有一个思路，我不知道对不对。我说这个好像只有人能说谎，这沙僧、孙悟空、猪八戒都不是人。我就跟荣耀说了，我还没说完，就之前你已经给答案了，
嗯，对，最终是反正谁来的？最终是沙僧，对不对？不是那个唐僧嘛？唐僧，啊，哦，唐僧，唐僧，对对对，对对对，就唐僧是人嘛？他他说哪个说谎，谁说谎？人说谎？我记得是对。不是前面几道数学题，我一直在那儿，我说啊，这是什么啊？我一直不，这我完全看不懂，一分一毛钱都看不懂那种的。然后你一直打出来之后，我在旁边就哦，其实还好不是啊，那个这好歹是大多数都是靠你解出来的，5个烟旗我跟那个全获得谁，了。那个右浩，对，浩哥也挺厉害的。浩哥然后还有是那种文字性的逻辑题很厉害，我是数字类的，他是文字类的。主要你当时那个表情就是你看着屏幕，然后手拿着笔在这儿一直点啊，我说我都不用算的吗？直接就是计算，这看一下我就知道了，我就因为当时我也贼上头，你知道吗？当时我很上头，我必须要赢，对，玩上头了。然后我记得感觉是那种，对，感觉是那种我是一个学渣，然后看了学霸是我队友的感觉，知道吗？没有，但是当时因为我也上头了，然后我就听那个荣耀一直在旁边说话，我说你小点声，我说你别打扰我思路，对，贼搞笑。嗯，荣耀不还猜对了一个吗？最后一道题。对，但荣耀也很幸运，他也很幸运，他最后就是纯靠猜对了一个最复杂的。都是幸运小孩儿，都是。对，哎，我手机里还有一张那个咱俩和秀的照片呢，就你记没记得在那个2楼窗台，就是咱仨趴窗台上，然后他们照相。哦，咱俩家秀是吗？对对对，然后晚上嘛，然后还隔着纱窗，然后照完之后，然后秀问说能看着我吗？然后下边的人说能看见，回头我先看照片，我说能看着啥呀？根本看不见。你发给我看看，哥。对，你发给我看。我一会儿发你，太逗了。哎，他们说秀是谁？秀就是秀啊，秀就是我是说怎么老体能怪，他也是体能怪。对啊，秀体能挺厉害的，其实。强。对，秀是排球的，好像是他跟我说他以前是排球运动员是吧？排球。对，我觉得大家都挺强，就我不是很强体能。其实你是综合型的哥，你是体能怪加综合型的。对，我更新哥不都说了吗？就他们那天在车上说你是什么怎么被淘汰，你是怎么被淘汰的，然后瞅瞅我，你是啥都不行被淘汰。我说对。那真敢说，更新哥。没事，我们都东北的嘛，都比较习惯。哎，太逗了。问问啊，大家再问问还有什么？膀大腰圆。大家一直在问那个3388，大家是想问那个怎么解的题吗？是想问那个吗？这让猴说吧，3388。我想想，我现在都忘了3388，后来是好像是一个3除3减，哎，反正就带那种什么带不带根号我忘了，反正就是，不是加减乘除的。换一个吧，让他们上你上那个自己搜去吧。对，3388当时是因为既然是石老板出的题嘛，我就想那肯定不是一个传统的思路，然后后面就是它有分数，然后是一个我记得是几除几减几，对，几除几减几分之几，有笔吗？好像是。的。哎，那天咱抓蝴蝶，心动在车上的吗？在啊。我有点忘了。完了，那他在的话就玩不了。我现在你要不在，我和猴跟你玩一下。其实我玩那个没玩明白。你还没玩明白？不是这个玩明白，不是 A 是什么 ，B 是什么 ，C 是什么。OK。等会儿啊，一会儿让猴算完呢。他现在我没事，你们说。
心豆说他 A 是什么 B 是什么那个，他现在还没明白呢。什么呀？中间在车上玩的那个，就最后玩的那个 A 是什么 ？A 是什么 ？A ？B 是什么？沙僧，B 是猪八戒，C 是什么？对心豆，A 是你说沙僧，B 是猪八戒。A 是沙僧，B 是猪八戒，C 是什么？ ，C 是水瓶儿。对了，对，心豆，你能不能啊抢答一下了？A 是猪八戒，B 是沙僧，C 是水瓶，好了吧？ C 也是手机，C 也是手机。对他不知道，心豆不知道，我都这么跟你说了，你就懂了。他不知道，你快，你整明白了。A 是侯明昊，B 是凌志，C 是什么？ ，C 是什么？对了，那也对，你这么说也对，你这么说也对了。你明不明白？他不明白。他还不明白。那我反过来啊，A 是凌志，B 是侯明昊，C 是什么？ C 是手机。对了，对了，这边对了。明没明白？但我知道我瞎说的呀。那他还是不明白。这是我瞎说的呀。你还是不明白。一会儿让猴考你一个。什么呀？那个 A 是，A 是我，A 是侯明昊，然后 B 是手机，C 是什么？ C 是阿黛秀。不是阿黛秀。你让猴说 C 是啥 ？C 是阿黛秀。C 是志哥。也对。对吧？对。懂了。我你这个题，那我这么告诉你，这个题如果你想彻底对，你至少玩2次，你2次都对了，我们才认为你对。你现在能懂了吗？是吧，哥？是这意思吧？对。你得确保你2次都对，你才是真的明白。你光1次对是蒙的。对，你瞎蒙可不行。完了，还是不行。你看弹幕也白扯，弹幕基本上80%都不知道。那天简直太逗，那天全车人都会了，就这几个人不会，然后全车人一直在逗这几个人。他节目没剪出来，估计是咱们站起来的人太多了，给挡住了。我知道了，C 随便说都可以是吗？对 ，C 是随便说怎么说都行，但是你要说 C 是什么。你懂了吧？就是如果你前面 A 跟 B 是约等于，那你 C 就得说一个完全不一样的。那如果你 A 跟 B 完全不一样，那你 C 就得说一个跟 A 约等于的一个东西，或者是一个同类型的一个东西。就是这样，就是 A， 我随便说 A， 然后随便说个 B， 然后你 C 一定要回答，一定是 C 是什么，你就对了。那天吧？那天竹子在车上一直说是什么是什么，他没有说 C 是吧？我说 A 是唐僧 ，B 是猪八戒，然后我说 C 是什么，然后他回答我，然后他回答我说那个孙悟空，那就错了。要说 C 是什么才行是吗？对呀。是吗？是的。是的明白，这我明白，这我了解。那个题是这样，3388就是8除上括号3减8/3。因为当时我算这个题的时候，就是因为它肯定不是传统的那种数独嘛，它肯定不是传统那个24点嘛，所以我当时就觉得，那如果你最终是24，它也有8跟3，那最终8跟3的呈现肯定是一个乘的方式。然后反正也是想了半天，因为3刚好也是9/3嘛，3刚好也是9/3，那也就是9/3减去8/3，刚好就是1/3嘛。9减8/3刚好就1/3，然后8除1/3就是8乘3嘛，所以就是3824，然后就这么来的。其实这题还挺绕的，当时我们还想了一下午。你听懂了吗，心豆？我对数字不敏感。我也没。反正结果就是3824，结果就是3824。真的，我当时我 PT 跟我说，如果你遇到什么老例题上面一串数字你怎么办？我就说我直接转身就离开了，我就不玩了。
我所有都碰了，我唯独没有碰这个脑力。其实脑力，其实除了我觉得除了那个我们玩那个黑色大楼的那个是真的纯脑力，其实其他的都还好，就没有遇到那种真的纯算术那么难的。对对对，其实我觉得那天我们玩那个心跳炸弹，那个是真挺好玩的。嗯，那个是真挺好玩的。那是我第一次我说去尝试一下心理吧，然后啪啦就淘汰了。你那天不赌神了吗？你那天吧，没有，我那天刚开始跟那个雪琴还有那个叫呃啥我叫啥？谁？男女？姚晨不是姚晨，我跟姚晨不是一组的。那个她是情侣的那个。啊，那个女的，是不是对，战且是？OK，那个女的，对，然后就一直都属于是那种都挺开心的。说实话，大家当时都挺开心的，但不知道为什么玩着玩着王一伟，对王一伟，我不知道为什么玩着就变味儿了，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姚晨知道啊？你问姚晨呐，回头你问姚晨。你说啥呀？你说什么呀？他说他们那个心跳炸弹就是为啥姚晨最后要摩擦？姚晨摩擦那个我知道。哦，那我不知道，那个是我我知道，不在。对他们什么心跳炸弹的那个，那个我知道，那个我知道。整不明白。大家说小猴说一下魔术，对啊，魔术讲不了，魔术讲的我以后还怎么变呀？没法做人了，我就。魔术讲不了，我指着这个，我指着这个那什么呢？啊，我指着这个生存呢。笑死！行，我看差不多，差不多了，赶紧来北京吧，行不？行啊，行啊，行啊！我去北京第一天跟你说，去参观一下你的那个训练场。太行了，嗯，咱们玩，心豆赶紧来。好嘞，好嘞，好嘞，好嘞。那行吧，那行吧，那行吧，微信说吧。好嘞，OK 了。下期给下期打个那啥说句话吧。哦，打个 call，打个 call。哎呀，这怎么这还需要咱们打 call 吗？你来吧，好，这个你不知道我的软肋是啥吗？啊？咱俩，咱们那个就那天整那个车我觉得打 call 呢，就是首先我觉得咱们这个10天是一个非常非常真实的一个节目，然后咱们每个人在这里面的经历也都是，每个人的感触都很深，然后并且我们在玩的时候其实都特别的投入，都很上头，